你说中国的将军还有什么郭伯雄、许才厚是吧？钟永康、薄熙来，你数不完了。他基本上是抓三拨人，第一拨用过去的习近平没参与的江湖的矛盾，啊，然后把对方干掉，那就把湖的人全干掉了，然后再用江和邓之间的怨气又把邓家干掉了，啊，你王岐山把邓家干掉了，三拨过去老江湖全灭完，这就叫第一个叫除掉自己的所有的政敌，啊，这个完了以后开始第二拨，那干什么？就是搞中国的所有的富豪，寡头。一个个寡头被抓被杀全完，你有腐败，腐败谁腐败啊？就是寡头腐败，把寡头企业全完，到最后一个马云、马化腾、马明哲全完蛋，全部限制出境，什么民生啊，什么史玉柱全完。这两波完了，还把名人叫社会有影响力人士，习近平定位叫做这叫做看不见的风险啊，这些人蹦出来就可能给我们惹事儿。这早就说过，中国只有一个人能发声，哪能不能发声啊？拿掉，是吧？他在第一天就废掉了所谓的常委。建立了国家安全委员会，国家安全委员会就继当年斯大林的那个模式建的，杀将军、杀政排政治势力，抓所有的寡头，干了所有的名人，剩下一个国家真正的独裁就他了。这时候在完成什么？在国际上要有一拨人，就像过去的亚非拉一样，现在也是亚非拉，最后找了一个普京、巴基斯坦、中东、非洲、东欧独裁国家、白俄罗斯、阿塞拜疆，是吧？都这些人跟他在一起，在一起的目的是什么？打造一个他认为的世界民主社会必将溃败。这个世界还需要集权制，一个集权制的同盟，特别是伊朗，特别是北朝鲜，对他很管用。这时候，就习近平又完成了访问北朝鲜，把伊朗的整个关系全部搞定，包括伊朗的死敌沙特、伊拉克，像 UAE 这样都联系在一起利益。还有是沙特大量的就开发矿的权利要给中共，沙特用人民币做石油，他完成了能源板块和所谓的轴心国板块的积累，然后最后和普京干一票，你取乌克兰，你往西扩，不是他普京。啊，将一个自己领土0.4还不到的一个国土的面积视为威胁，说你影响了我的安全，我要阻止欧盟东扩。他是实际上俄罗斯西扩，他驻俄罗斯西扩是拿下欧洲。如果普京像他想象的一样进乌克兰，列仗欢迎啊！你们知道一个笑话吗？前20个小时打仗，普京得到消息是我们受到了俄罗斯人民的全部站出来欢迎，在农地里边家里都跑出欢迎，拿着旗。我的普京就兴奋了，说一脱西装，干得好。再过3小时，事变了，说啊，我们遇到了一部分人啊，这个阻挡啊，到了晚上报告就是变味了，说这个我们死人了，实际上这时候已经被人家给团灭了，你们知道这事吗？这很吓人的这事啊，所以普京就以为真的是一星期拿下来，那就是接下来呢就是其他几个国家，什么保加利亚，什么旁边的国家都通通都收了，白俄罗斯跟着就上去了，波兰直接拿掉了，那么席要是哪扩呢？席很简单，中东是我的，亚洲已经是我的了，好，那么我干这事和你干这事最大挑战是什么呀？美元制裁，不是跟你们开玩笑的。共产党准备可比普京准备的好，可没那么幻想。说我要先拿下香港，拿下香港唯一的办法就把香港砸烂它，只有砸烂了才能是属于我的。第二，我要拿下台湾，拿下台湾我才能真正的影响西方的经济命脉。我拿下台湾，中东我要拿下油，我掐出了油，我拿住了台湾，我拿住了芯片，我拿住了美国80%西方世界离不了的芯片生产能力。而且俄罗斯控制世界上和所谓拿下的乌克兰1/4的粮仓，包括化肥农业，还有很多矿产。这时候整个中东油一断，大家达到什么目的？看到了吗？这个世界上是科技无法生产，经济无法运行，能源一下会暴涨。这个时候就拼谁呀？习近平最爱玩这招，说小的时候挨饿，说拼看谁能饿的时间长。嘿，这就是习近平的内心世界，我比你能饿的时间长。用他自己的原话说，他吃一个馍，我吃一个馍，我能撑2天，他撑1天他就输了。他最惨的时候在山西那个饼烙的饼，吃了一张饼，他肯定对饿了7天，结果对方输了。对方最后是在家里边再拿饼给他吃。这是一个被殴打、流落街头的孩子，习很少流泪，但习一提起他妈把他推出家的时候，他习就眼睛都红的，到现在都是不能提。一提他姐姐上吊，脸就是红的，就能挨饿对他带来的痛苦是那么大。他认为中国人跟西方要玩挨饿的游戏，看谁挨饿时间长。我告诉大家，从病毒开始那天起，这个计划没有脱离习的控制。这叫什么？大家，毒完就叫什么？疫苗，疫苗完就是疫苗灾难，疫苗灾难核糖核酸。我告诉大家第一个答案，所有的计划都在习近平控制之中。核糖核酸和病毒整个在西方世界为了疫苗灾难是绝对这一场大戏。第一条，习在上海、广州做的是把疫苗灾难提前死，就是疫苗灾难带来的死亡和社会的整个的系统的改变。完全在计划控制之中。
Hello，全球的战友们，大家早上好，中午好，下午好，晚上好，祝你们每分每秒都很好。我是爆彩蛋，2024年2月19号，甲辰龙年爆料之路第一期，欢迎全球的战友们，我们继续甲辰龙年灭共大吉，然后我们继续 take down the CCP。今天呢是爆料之路的甲辰龙年的第一期，所以说我想了一下，我觉得今年是我去年的时候有一个遗憾，我一直想开一个系列叫《习近平奇人》，但当时总觉着自己才疏学浅，还没有准备好，所以就是有略微的准备了一段时间。那我觉得在今天新年第一期的时候是可以把这个系列我们先给开了，所以今年呢会跟大家来更新一下，就是说。在这个系列里面讲一讲习近平这个人究竟是怎么样的。那最主要的这个资料来源肯定是七哥的直播里面讲了非常多，习近平他的一些性格，然后他的一些思维方式，然后他准备要干什么。比如说像在片头的时候跟大家分享的5分钟里面讲尽了说习近平他的人生3步走战略。习近平从2017年的时候，为什么七哥就能够很早的就说出来说习近平他要搞一个邪恶轴心国，习近平他一定会把所有的这些私人企业家全部都抓完，然后习近平跟王岐山他俩一定都会让中国再回到文化大革命的时代。然后随着时间的推移，从现在再去回看过去的话，就会发现说在七哥的爆料过程中，每一件事情不断的印证了。就因为说七哥他在很早的时候跟习近平关系相当之亲近，然后就跟习近平无数次的就在一起喝酒，然后很多的聊天，包括说习近平喝酒，但习近平这个人轻易难，他因为很装，而且很端着，他轻易不跟别人打交道，因为他一直在图谋大事啊。所以他轻易不跟人打交道，也轻易不跟人喝酒。但是他跟你喝酒，喝开心了以后，他就会开始把裤腿子一拽，然后开始在那边拐自己的腿。包括七哥还说他看到过习近平的腿雪白雪白的，这个画面不是很想面对。但就是这个细节可以证明出来说，七哥跟习近平，本人是有非常深入的一个交流的。包括七哥讲过，就08年的时候筹备。北京奥运会，然后当时盘古是因为就在鸟巢水那方旁边嘛，所以说就等于是安全部的一个指定接待地点。那习近平当时呢就已经是定了他作为下一任继任的人，所以说呢，习近平本人就是作为什么奥运会筹备小组的组长还是副组长，就会经常的要去到盘古跟七。然后有一次呢，七哥就请了那什么裁缝，好像是。好像就是那个伊朗的阿里裁缝，是那个伊朗的阿里先生，他是给美国好几位总统做过衣服的。然后他本人呢是在当时伊朗还没有结束的那个巴列维王朝，当时驻美国的一个大使。后来伊朗发生了政变之后呢，他就没有办法再回到他的祖国，他就留在了美国，然后就开始当裁缝，跟七哥本人关系很好，然后为像拜登总统啊、川普总统啊都做过很多件衣服。然后七哥好像是介绍的这一位给习近平去做衣服、做西装。在介绍做西装的时候呢，七哥介绍习近平。他说我们会要面对一个怎样的一年？想来想去，我觉得这句话会非常的合适。2024年，习近平的饥饿游戏。这个饥饿游戏呢有2版，2024这个年份呢也有一个出处，就是马上要讲到的辛亥同仁卦。
那饥饿游戏呢，会有两层意思，一个是对内的，一个是对外的，都是习近平版的饥饿游戏。好，那我们先说一下为什么会讲2024这么重要的一个年份。然后，2024的重要在于说，2024之后就是2025，那就是我们会看见一个灭共的曙光。以40年到来的时候，灭共基本上就已经大局已定。所以说，今年可以说是一个灭共的大决战之年，包括七哥本人。5月20号的时候的这个开庭审判，对于我们爆料革命来说，也是一个大决战的时候。所以今年会还有像今年年底的时候，绕不开的就是美国总统大选的事情。那在最终的时候，就有很多事情会在今年尘埃落定。所以今年就是一个龙蛇交战，然后会出现一个叫怎么说定大局的一个年份。那所以呢，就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辛亥同人馆。在去年最后一期的时候，我们把这个辛亥同人馆，我因为七哥不在，所以说我觉得我讲这个这么大的事情，我是有点虚的当时，但还是就是一咬牙一跺脚跟大家分享了出来。辛亥同人馆呢，是七哥在2019年2月29号的时候就有。专门提出来的那一天的直播呢，叫做"习王七山"，这是18大之前的"天命铁算"，这是七哥的直播标题，对吧？那大家后来很多都有印象，包括七哥说党内的时候也都在传这一句话，叫做"习王七山"，这个是一个事实，而且呢，"习王七山"本身它其实是一个谐音梗。王岐山也叫做王岐山，就是习近平他会在2023年的时候，共产党第73年，习近平本人的生命开始进入倒计时，这是第一个，这个18大之前给锦囊给七哥的这位道长和辛亥同人卦的对应之处，和七哥在2016年去到塞尔维亚见到的那个盲人大师给出来的2023年春天节的时候，他的生命开始进入倒计时，这是第一个三方古今和中外三方互相对应的一个时间点，就是王七三，王于第73年，习近平。在2023年，共产党的第73年，然后紧跟着呢，就是，习王岐山，然后还有一个尧，大家记得吗？还有一个尧，尧还是羿呀、啊？反正就是当时就问说，哎，战友们知道这是个啥？这是个啥吗？就有人就讲出来了，叫做辛亥同人卦。七哥就说就是高人啊。后来七哥他没有再去提到辛亥同人卦这个名字，再也没有提到过。但是他有过几次的直播，隐隐约约的提到了盘古和蛇，就是龙蛇相斗的一个场景，在上次直播的时候跟大家分享。那么紧跟着引申出来的辛亥同人卦，也就是推背图的这个第48象里面的龙蛇斗，2024就是甲辰龙年，也就是今年这一年，然后2025年就是乙巳蛇年，也就是2025年，就是天上的龙跟地上的这个蛇互相的一个争斗。那么这个呢，又跟那个。谁？塞尔维亚预言大师、盲人预言大师讲的，2025年的时候，他的一切全部结束，互相印证。这一项讲的叫卯午之间，就是兔年跟马年之间的龙年和蛇年，是一个决战的时候，也就是到2025年的时候，所有一切。习近平他的一切结束，然后灭共的一切全部结束和。预言大师讲的这个2025，他的一切全部结束，又是有一个古今中外的互相预言，做了一个彼此的对应。然后更加巧合的是说，习近平他本人自己就是属蛇，癸巳蛇年，那么就是叫癸还是癸啊？反正就是一条黑蛇，习近平本人呢，自己属蛇，他今年70岁，到2025年的时候呢，他71岁。习近平他本人非常忌讳的，或者说他非常在意的一个独裁者呢，是罗马尼亚齐奥塞斯库。齐奥塞斯库本人呢也属蛇，被自己二把手政变干掉的时候呢，也是71岁。
而所以很巧的就是说，当2025年根据预言中，在那一年习近平他的一切结束的时候，那一年的习近平他也是71岁，这就又是一个巧合。然后，习近平本人不是叫癸水吗？哦，不是叫什么癸蛇？哦，癸巳蛇就是一个黑蛇。然后这个画里边呢，就是一条黑蛇，对吧？盘古这条龙，或者说一条龙，然后正在喷火烧一条黑蛇。还有包括像那个盘古，他当时在施工的时候有挖出来了一黑一白两条蛇，然后一条蛇当场打死，一条蛇被放生到了西山卧佛寺。我现在不太确定啊，因为七哥讲过两个版本，一个版本是说白蛇被打死，黑蛇放生了；一个版本是说黑蛇被打死，白蛇放生了。所以我也不知道了。我现在，那。我们就说肯定是一死，叫一死一活一胜一负，也就是说这两个之间它总归最终会出一个结果。那对于我们来说肯定是爆料革命会灭共成功，也就是这条黑蛇会被灭掉，共产主义会被灭掉。那这个是从个人的角度，个人的角度还没讲完，就是非常巧合的地方。像当时盘古不是挖出来这两个，然后就最后就盖了这个盘古嘛。盖了盘古之后呢，盘古的对面就是中南海，他们那个地方那个水蒸带，水蒸带呢原本是一个天坑，就是挖了个坑，但是一直都没有盖起来。自从毛泽东时代那个地方，它就是一片荒地，就一直想动工，就一直没有施工。结果呢，这边08年盘古要盖好的时候，水蒸弹也盖好了，而且水蒸弹就刚好盖成了一个就是破了壳的蛋，叫破茧而出也好，叫破壳而出也好，就是第一呢，因为龙要戏珠，对吧？就刚好形成了一个龙戏珠的形象。而且呢，盘古本身就是一个开天辟地的意思，就是说天地混沌如鸡子，然后盘古生于其中。然后盘古在里面觉得很憋屈，不行，我要挣脱，我要挣脱这铁锁。于是盘古就在那边一挣，他往上的叫什么？浊为地，清为天。然后盘古就站在中间，就在那边撑开了天地。所以说，像这种破了壳的水蒸蛋，又刚好跟盘古的这个寓意又对应上了，这又是非常巧的地方。然后更巧的就是说，他当时习近平不是搬进去了吗？搬进去了以后呢，当时好像是七哥说是令计划，是当时的中办主任，然后负责好像分配中南海里面的房子怎么住。然后七哥说那人呢是想巴结一下习近平，就是说我给你安排个哪套房子来说，反正就是挺好的。习近平听了两套以后，习近平都没满意，结果习近平自己主动啊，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亲自说明，亲自要求，我就住毛主席那个房子吧。行，毛泽东本人也是属蛇，也是一条黑蛇，习近平自己也是黑蛇。所以说你说共产党他这个政权从蛇一代开始到蛇二代结束，而且呢毛泽东故居刚刚好好就在盘古和水蒸弹的这个连线上，也就是说习近平自己选的，决定了说自己要跑到了盘古这条龙的嘴巴下面，这你能说个啥？这他自己做的呀，对不对？然后呢，也是习近平他这条蛇自己亲自批示要去斗盘古的这个龙头，要把盘古的这个龙头给他盖住。然后这是他，等一下还没结束，他这个私人上面跟这个话对应的地方也挺多，还有继续哦。七哥还说了，就是说这个盘古的龙头跟昆仑山连着，跟喜马拉雅山连着，最关键的是跟习近平他爹的坟墓正连着。当习近平知道他爹的坟墓跟盘古之间关系的时候，他整个人听说都惊呆了，傻了。我也惊呆了，怎么还有这种剧情？盘古龙头竟然跟我父亲的坟正对着，一毫一分不差。然后习近平就下命令说你们再去测测。于是中科院测绘学院、解放军测绘学院都去测了，测完了以后结果是一样的，
测试结果毫米不差。对，这差不多就是整个习近平他从个人的角度和盘古龙蛇斗，就是辛亥同人卦这一项里面非常能够对应的地方。那么这个还没，那讲完了他个人上面的以后，再讲一下就是愚公的方面，也就是说，当习近平他本人代表的是共产党或者说叫共产主义这一个形象的时候，和这个辛亥同人卦这个龙蛇斗里面类似的地方，就是七哥以前是讲过说共产党在昆仑山，不对，昆仑山搞了一个那个祭坛，大家记得吗？好像说什么每七年要找7749个什么童男童女，要什么有血啊，然后去做法呀，然后那个常委啊还要自己去割血呀，然后也拿到那边去做法呀，然后还有什么属虎的、属什么的，是不可以去守那个昆仑山的祭坛的，认为说那个昆仑山的祭坛就是他中国共产党的一个力量来源之一。但是呢，昆仑山的祭坛最后发现跟盘古之间也是一毫一米分毫不差，也就是说盘古的那个龙头刚刚好好的正对着昆仑山的共产党祭坛，也就是说这个龙嘴巴下面就是共产党祭坛，它等于就是一条蛇，对吧？用意象来表示的话，那么这条蛇又是刚刚好好正在龙嘴巴下面。习近平本人如果说他上位靠山之一是他爹，那他爹习仲勋先生的坟墓也是刚刚好好在盘古这个龙的嘴巴下面。我觉得这真的是也太巧了。差不多，那就讲哦。还有一个叫盘古，是跨过了北塔，跨过了瀛台，跨过了瀛台就是他们住的那个毛泽东一号院。差不多就是这些。所以这个是我整理的一些，我觉着跟这个龙蛇斗的这些意象是会非常巧合的地方。就是这么多的巧合都能够跟这个龙蛇斗这个意象是可以怼在一起去的，我觉得很有意思。而且你看毛泽东自己本人，他就是属蛇。北京的中轴线再往北边的时候，就是一个水龙脉，又是一个水蛇，所以就真的是挺悬的。包括塞尔维亚预言大师，他不是讲说会出现四个关键人物吗？第一个是希特勒。第二个是斯大林，之后就出现一个叶利钦，然后是短暂的普京，对吧？他说就是，希特勒跟斯大林，你想这两个人，我的理解啊，一个就是毛泽东，一个就是习近平，从毛一代开始到毛二代结束，或者说就是毛泽东他是党和国家第一代领导核心，习近平他是党和国家第三代领导核心，这领导核心结束了之后，这个党他就进入到了一个自我解体的状态。那跟这个也是能够非常的对应上的，而且他俩就都属蛇，他俩都住同一个地方，那同一个地方又都是在盘古的龙嘴巴下面。最关键的是，这都是人家自己选的地方，都不是说我们给他去安排的，他自己选的，亲自指挥，亲自部署。好，那这个讲完，这个讲完以后呢，是把这个辛亥同人卦打个补丁，之后呢，就是讲一下右上角的这个。七哥在2021年12月17号的这个直播里面讲了一句话，我觉得是很有意思啊，就跟大家细细分享一下。他说，七哥说，习近平他相信白蛇和龙蛇之术，龙蛇之术。这一天呢，本身就很特别。这一天的直播。讲的是说中国共产党派人抢夺裕达，2021年12月17号的直播，而且呢，在2021年12月7号的时候，是中国共产党派人冲进了盘古，把七哥的父亲，90多岁的老人赶到了大马路上，以及把上千名的员工，还有住户全部都赶到了大马路上。
那么，习近平他当时决定在连续的十天里面对七哥发动这，两场行动，而且是要抢夺七哥两个非常重要的建筑，一个是玉达，一个是盘古。原因就是因为马上就要进入到水虎年，他中国共产党想要去改变他在壬寅水虎年的风水，所以他说他们就决定要对盘古做法，然后习近平就找了一堆的和尚道士或者是道长，总之就是认定了一个法术，叫做要在腊月之前对七哥完成所有的做法。于是呢，在农历十一月，腊月就农历十二月嘛。于是呢，在农历十一月三号的时候，冲进了盘古，因为觉得盘古是七哥所有的建筑里面最玄幻的一个。说从有了盘古之后，跟郭文贵的斗，没有一次中国共产党是能赢的，每一次都是共产党输，每一次都是他郭文贵赢。然后这个盘古说，当时找了非常多神神叨叨的，什么社科院、易经协会啊，然后还有什么藏派的这些大师，就都去研究了一下盘古的风水，研究出来了以后，都说盘古这个地方不得了，不得了。所以呢，第一就是在腊月之前，农历十一月三号的时候，先把盘古给夺走，然后呢，十天之后再去把玉达给夺走。因为说得中原者得天下，郭文贵的根就在盘古，不是就在玉达，所以说也要把这个玉达给夺下来，然后要把郭文贵的蛋蛋给他捏住了。这是七哥当时说的话，不是我说的。然后所以就派过去去抢了玉达，所以说，这是非常重要的一天，也是非常重要的一次直播，因为共产党他不是发动了一次让七哥很难接受的行动，而是说在十天内连续两次发动了这么严重的一个攻击。然后呢，又本身是因为习近平他自己号称不信神、没有神、无神论的中国共产党，其实做的所有的一切都是因为自己的迷信。他相信风水，他相信盘古有这个力量，所以他在连续十天之内，在全国两个地方，几千名调动了几千名特警，就是为了完成他自己对七哥的一个做法。那么在这个背景下，我觉得七哥他在那一天说出来的这个话是值得去推敲的。就一个可能性，当然就是他前面刚讲完龙脉，所以说就是一个嘴滑了，就接着说了白蛇和龙蛇之术，对吧？那么会不会也有一个可能性，就是说他在那一天的时候，他就是那一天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日子，那么他在那么一个重要的直播里面，他讲出来了一些比较关键的信息，白蛇和龙蛇之术。这是我自己一些看法，分享给大家。然后后面这个是把辛亥同人卦跟大家讲完了，然后下面呢是七哥也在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里面分享了，说他自己从小就善于用火，还有中国共产党属木，一定最后会被火给烧死。那有一个小视频，先请导播放一下，谢谢。我在2017年就已经讲火了，还有一个不要忘了，过去我的微信号叫感恩，感恩之前的微信号曾经叫过，就是叫做啊火啊火，而且盘古呢叫龙头，但绝大多数人把我们称为火炬。而且2008奥运会的时候，在鸟巢上的火炬啊，在那飘荡着，那个火炬啊，那只有唯我独享啊，唯我独享，就在我前面是吧？我自己独享，都清空以后，我在楼上，盘古龙头上只有我在那儿，还习近平在那儿，别人去了很难嘛。盘古龙头又称火炬，中原佛手啊，朝北啊，顶礼朝北相拜啊，对着佛祖啊，南北之间，昆仑山脉啊，整个喜马拉雅啊，七峰啊，特别是喀尔木兹峰跟玉达盘古直线相对，东西相对。啊，鸟巢和所谓的水城蛋大剧院10公里分毫不差，啊，那个盘古龙头，然后从盘古往北看啊，整个是西为定都峰，北玩北京啊，叫真正的北京叫火峰，啊，长城之上遥遥相对，啊，和昆仑山脉上最重要的啊，就是真正的火神之峰啊，完全是一个恰到的数字啊，这里很多神秘啊，没法形容，
另外一个呢，这个我从小到今天啊，我度过很多危机都是用火度过的啊，成就我也是用火度过的。我小的时候被人家欺负的狠的时候，我就烧他家房子去啊，我打不过他，我那时候我小啊，我八九岁十来岁，我打不过他，大人揍我是吧？那只要他们大人打了我了，我就烧他家房子去。我东北那房子那个时候全都是草的，是吧？都是草的扇的，是吧？我一根火柴扔过去就解决了啊！我好几次烧人家房子，结果找我爹我娘要赔房子啊，闹得很大啊！但是也因此也没人敢欺负我，知道惹得郭老七这小子真烧你家房子啊！这是小的经历，最大的，人类历史上所有的战争当中啊，就像我家楼下，在过去两年 BLGM 最大的几乎所有的标志性的雕塑给你拉倒的时候，在楼下他没人动，叫什么？就叫火将军威廉。威廉姆火将军就是当年南北战争就是用火的，改变了整个美国的内部的南北战争。他是一个孤儿，跟着他叔叔长大的，后来就成了火将军，叫威廉姆火将军，就楼下，就是这个十八楼楼下啊。所以说，中国的就不用说了，三国、唐朝、秦朝是吧？人类啊，求救、求生的最后的、最便宜的、最可用的一个工具，它有无尽的延伸啊。记住，五星出东方，立中华。当时共产党踩了这个所谓的迷信啊。说无数个星星围着一个星星，共产党就是老百姓，你都是围着我转的，都是我的臣民，我的奴民啊，我是神的代表，然后还不让你信神。那么按照任何风水来看，今天现在共产党的运气都没了。他最怕的是什么？他最怕的火，因为他属木，东为木啊，共产党就是属木的，这火会烧死他啊，一定会的。好的，战友们，这个是七哥刚刚的这个小视频，他我稍微的截了一下，因为中间还是内容比较长的，然后把关键信息给截了出来。这个里面呢，就是七哥在这一天的时候，2022年11月30号这一天的直播也很重要，因为这一天是江泽民同志去世了，永垂不朽了，而且是他当时去世前原本不是跟那个谁，习近平说好了。说我们家有点诉求，第一死了以后不能清算，对吧？第二呢，就是要给我整个水晶棺，希望能有就是毛腊肉的那个腊肉待遇，要进入水晶棺。习近平当时是答应了，答应完了以后呢，就那个谁飞机把他的遗体从上海专机运到了北京。那习近平呢，当然也是携众常委在机场迎接，这叫迎灵。迎完灵之后，就给送去了那个八宝山。八宝山，然后就是新的。他们是新的那个不锈钢炉的，对吧？马上就是生产线就会开始运行了，然后把它就烧成了灰，烧成了灰以后不拉倒，不让你入土为安啊，把你尸成大海，抛尸大海，抛尸大海不还不拉倒啊？是把要让你的媳妇儿、你的家人亲手把你抛尸大海，这玩意儿真的是太猛了。所以七哥呢，他是在这一天的时候。包括那天的着装也很特别，应该是七哥本人的一个设计，就是这个西装它是没有那个一般是有枪驳领的，对，就是是无领的西装，然后里面的搭配我觉得很帅，很有层次感。所以七哥在那一天很重要的一个直播，而且呢，就是江泽民是叫党和国家第二代领导人核心，那么二代核心去世的当天。对于中国共产党来说，他自己本身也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七哥就说了一些比较特别的内容，比如说就是依旧讲了这个盘古跟火的关系，还有中国共产党和火的关系。盘古的龙头呢又称是火炬，中原佛手朝北相拜，就是说中原佛手是朝北的，跟盘古龙头是朝南，它两个是可以南北相对，那么龙头也是在对着佛手，所以有一个南北之间的呼应。我有听懂风水的战友也有讲过，说这种南北互相之间对应好像有一个叫什么忌忌之类，水火忌忌还是什么寂寂的那种叫风水局，我不是很懂，懂的战友可以分享一下。然后盘古往北看，整个是西为定都峰，真正的北京叫火峰，长城之上遥遥相对。
定都风这个对北京是相当之重要的，但很多人都忽略了。因为事实上，当时朱棣，这是七哥说的，朱棣他在定都北京城的时候选址他是依据两条线，一个是南北中轴线，也就是水龙脉那一条线定都的北京城，还有就是东西定都风这一条线来确定。南北和东西两条线加在一起确定的北京城，然后东西定都峰沿朝东一路拉下来就是长安街那个地方，所以你看为什么中南海它就在故宫旁边，故宫它是在龙脉上中轴线上，故宫的对面就是长安街，长安街朝西就是定都峰，为什么毛腊肉纪念馆在那个故宫的对面，为什么中南海的一出门也就是长安街，往西还是定都峰，为什么他们就选址在那个地方，还不是在借着人家的龙气吗？所以中国共产党他所有的一切行为都可以告诉你，他本人他整个党都是相当之迷信，而且就是一些神秘力量也是的确存在，只是他不让你老百姓相信，他不让你老百姓去知道，这样他才可以彻底的去奴役你，控制你，就是这样。那么定都峰本身是很重要的，因为习近平本人去年不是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亲自批示了，说把盘古的龙头改造工程完工。在那一天的时候，盘古正式的从代表着军权闹革命的一个御悦，到了御聪，代表着政权的御聪。也就是我的认为啊，就是在那一天的时候，标志着说整个的革命结束，到了建政权的时代。那也就是说爆料革命已经成功了，灭共它最终结果落下只是一个时间早晚的问题，现在是到了建设新中国联邦的时代，是这样。那习近平他批示完了之后没多久，第二天啊，就开始海河流域就大暴雨，然后再没有几天的时候，定都峰出现了永定河一号洪水，北京这就是800年不下一次，不闹一次洪水的地方，居然能闹洪水，故宫居然能淹水，也是旷古烁今，奇闻未见。就是继那个谁，2021年9月份，天安门广场故宫对面出现了一只黑天鹅以后，突然的故宫它自己又淹水了。你就单从这两件事情上来说，它本身就是一个非常不吉利的预兆，对吧？结果呢，又北京闹洪水，然后紧跟着七天之后是七哥老家，北京中轴线龙脉一路南延到了七哥老家那个地方，山东平原县德州啊，就那附近，就在那个地方。七天之后又发生了地震，有战友说这叫什么龙脉南延，我不是很懂。但是对于我来说，就是你一个城市依据的就是一个东西，一个南北这两条线来确定自己的首都，保护自己首都的安全。那么等于像是两颗基石，两颗钉子。那现在就是说你的两颗基石都不稳了，两颗钉子都被拔掉了，本身就代表着说你的这个政权已经根基不稳，开始进入了倒计时的时间。继续就是和昆仑山，就是盘古和昆仑山脉上最重要的真正的火神之峰，完全是一个恰好的数字，很多神秘没法形容。这个我也是第一次听说，所以我在网上我还没有找到，等我找到以后我再做个连连看给大家看。火神之峰我去搜了还没搜到，所以但是就是说昆仑山不是有一个那个祭坛嘛，然后共产党就在那边弄自己的一个祭坛，然后认为说这是自己政权稳固的一个基石吧。但是没有想到的是说昆仑山山脉，昆仑山的力量其实都是跟盘古在连着，对吧？然后接着七哥就讲到了说，这是跳了一段，他就说按照任何风水来看，现在共产党的运气都没了，他最怕的是火，因为他属木，他如果属木的话，江泽民啊上海这种属水，是不是水生木啊？所以江泽民他们时代的时候，就共产党
欣欣向荣，我不懂。然后，反正呢，就是共产党属木，东方为木啊。也就是说，因为当时最早的时候，为什么是五星红旗，就采信了一个叫什么五星什么来着？五星出什么立东方，所以就选择了五颗星星。然后共产党自己呢，属木，东为木，共产党属木，这个火一定会烧死他，一定会的。所以这个时候就再一次讲到了龙喷火，烧死蛇的这样一个意象，那也是供大家去参考。可以讲到这的时候呢，就是基本上讲完了。为什么我认为2024跟2025会是非常重要的两年，而且今年会是有很多东西，瓜熟落地、尘埃落地的一个年份。那下面要讲的就是说，那我们都知道说2025会灭共，七哥自己也讲过说他非常有信心2025年一定会灭共成功，对吧？但是他同时跟我一样也提出来了一个疑问，就是说那这2025年之前怎么过？就我们怎么才能够平安健康的活到2025年？因为有很多人已经是在这一路上陆续的掉队啦，或者说你自己去世啦，身体不好啦，破产啦。总之，各种情况，所以说2025年我们是可以灭共，但是2025年之前，这个世界会变成什么样？然后共产党他现在一直在喊着说要过紧日子，这紧日子又是什么意思？习近平他自己的一个布局又究竟是怎么样的？在片头的时候呢，是给大家分享的，因为时间比较长，有5分多钟，我就放到了片头。那导播请下一页，谢谢。这个呢，就是再给大家总结一下片头里面那5分钟。简单来说，习近平他的战略三步走，从2012年开始，他一直干的其实就这三件大事。七哥他说啊，就是习近平这个人做事情，他虽然看上去很莽，虽然说看上去像是一个怎么说铁憨憨，或者说混不吝。然后感觉做很多事情，比如说李克强说杀就杀了，胡锦涛长枪短炮，一大堆记者在那儿，镜头就架在那儿。哎，我胡锦涛，我说架走，我就能给你架走了。就是他反正什么事情就敢干，在外国论坛的时候见到特鲁多那么多记者也是在前面，他也敢直接说人家你 too young too naive，对吧？各种事情他都敢，但是呢，习近平这个人，他毕竟是出身政治世家，所以说他是有他自己的想法的，而且呢，他是有他自己的计划的。那么他干下来，他定下来的事情，他是一定要干的。从2012年开始，他一直在执行的就是自己的这个三步骤计划：第一，除掉政敌；第二，当上独裁；第三，招小弟。第一步的时候，先搞反腐，利用王岐山除掉了自己所有的政敌，比如说什么郭伯雄啦、许才厚啦、周永康啦、薄熙来啦，把江派的、湖派的，还有跟自己家有怨气的这个邓家，全部都给解决掉了，除掉了所有的政敌。除完了所有政敌之后，下面呢，他就要开始定于一尊。这个其实跟我们印象中整个时间线，就是社会上事情发展也是能够互相对应上的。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先什么八荣八耻啊，八项规定，然后先是抓了一大批的，就是成天搞反腐，什么老虎、苍蝇都要抓，都要打。对吧？然后再有一段时间就会开始出来喊什么叫"定于一尊"呐，四个自信啊，就这些有的没的。当他除完了自己所有的政敌之后，他就开始我要当独裁，我要当独裁。在2014年的时候，他就建立了国安委。七哥说，这个国安委就是照着当时斯大林他们那个 KGB 的这个级别去弄的。国安委，它事实上国家安全委员会翻译过来就叫 KGB，KGB 翻译过来成中文就叫国家安全委员会，所以其实就是一个东西。那这个 KGB 就是好听了叫国安委，再说白了呢，其实就是他自己的一个东厂西厂，魏忠贤。
有了国安委之后，七哥就说：“你看见还有任何的常委自己出来说过话吗？没有了，就他习近平一个舌头。”新华社通稿就是他习近平本人，然后呢就开始杀将军，排除政治势力，抓所有的寡头，干所有的名人，剩下一个国家真正的独裁就是他。也就是再到后来的时候，什么马云啦、马化腾啦、马明哲啊，三马全部给你抓掉，抓完了以后开始，美其名曰说什么呢？说要共同富裕。一开始习近平提共同富裕，大家可能觉着说让大家共同有钱，后来大家才回过味儿来，说原来共同返贫也是一种共同富裕，谁能想到呢？但是人家习近平做到了。把所有的中国的富豪、寡头这些企业家，包括所有的社会上的这些什么公知啦，然后什么知识分子啦、专家啦、教授啦，你看现在有任何一个人敢出来说任何一句真话，敢对他习近平或者说现在的政策敢说一个不字吗？任何一个人，王思聪上海封城的时候，他就说了个啥？你看王思聪觉得自己很牛，我有几千万粉丝，对吧？我爸是王健林。我是国民老公，这都是各种各样的 title，当年都是横着走的，在微博上就没有我不敢挑战的人。结果呢，他就干了个啥？他啥也没干，他只是发微博略微的吐槽了一下，说我为什么每天要去测核酸？我不想每天测核酸捅鼻子。结果呢？结果呢？就没有结果了。现在王思聪还有消息吗？还有动静吗？一样的，马云、马化腾、马明哲，现在这些人还能听见动静，还能听见消息吗？没有了，全部转。万马齐喑，只剩下他习近平一个人，定于一尊。那当他在国内已经定于一尊，有了绝对的领导力、话语权、控制权的时候，他要干的就是叫什么？攘外必先安内，对对对，攘外必先安内。那他当他已经安内了之后，他就要开始迈向全世界。就是他一开始，2012年，他还是国家副主席的时候，去到了美国，见到了奥巴马总统。他跟奥巴马说的就是太平洋足够宽，容得下两个大国共比肩。意思呢，就是你管太平洋这头，我管太平洋这头，然后咱俩一起共同治理世界，对吧？两个大新型的两个大国关系。这是当时的这个说法。但是呢，奥巴马就没有搭理人家。于是呢，习近平又去了一趟北朝鲜。被北朝鲜的金家王朝专制统治给彻底的刺激到了，以后就跟那个齐奥塞斯库也是一样的。齐奥塞斯库也是去到了北朝鲜，去到了前苏联之后，还有去到了当时的中国，他才意识到，哇塞，原来在世界上当领袖还能有如此的待遇，我这边实在是 too young too naive。于是呢，齐奥塞斯库回去以后就开始他搞集权、个人崇拜，然后就是每一份他出席的这个报告里面，都要对当时在场人员是如何欢呼他、欢呼了多长时间进行细致的描述，对齐奥塞斯库当时的欢呼、吹捧，分为了细致的19个等级。这就是当时小塞斯库，就跟现在习近平是一样。于是习近平他去到了北朝鲜，去到了俄罗斯，开始下定决心，这个世界不需要民主，还是应该走专制集权的道路。于是他就开始在这个世界上找自己的小弟，也就是建立邪恶轴心国。那么回头来看。这些七哥他从2017年的时候，所有的全部都爆料了。如果当时这个世界能早一些听七哥的话，可以不用去相信他，可以去核实，早一些的去行动，这个世界现在会是这个样子吗？完全不会。最关键的是，七哥在这个视频片段里面，他在当时他就讲了，说乌克兰的血腥战争将升级为俄中欧的全面战争。那么，当时说的时候是没有发生，可是也就是差不多在10个月之后，习近平派火箭军正式参加俄乌战场，也就再
差不多一年左右的时间，在推特上才开始出现中国的军人他在前线的一个视频。这个就是新中国联邦情报的力量。那么还是这个问题，如果说能够早一些相信新中国联邦情报的力量，如果说能够早一些的去验证新中国联邦的情报，验证了之后去采取相应的行动，这个世界如今会是这样的吗？会要面对如此的黑暗吗？不会，因为我们说了也没啥用。行，我们还有第二个视频，是七哥说的一个小片段，导播请放一下，谢谢。哦，这就最后今天我告诉大家的，我说那咱们那位哥们儿啊，我说那你看中共中央老杂毛们准备中国要在未来三五年什么情况，经济 GDP 可以降一半，国家各项开支啊都要降一半，老百姓扎紧腰带过上五到十年的苦日子，死人嘛，说中国3亿到5亿人口死掉没有任何影响，净化民族，说中国的空气污染这两年一搞病毒不都解决了吗？你看看现在北京上海的空气好多了啊，然后现在中国的所谓的民间啊，就是非正常开支，就是不重要开支，就老百姓吃的喝的，你更不需要吃不需要喝，啊，这些开支都降下来了。真的，兄弟，我从来没说，我是第一次说，共产党真的开启了净化中国人、减少中国这个国家人口的累赘，老年人、残疾人，真的这个时代来了。你们做好最坏的打算吧。跟欧洲的制裁和美国制裁提前做好准备的只有中国。牺牲的人只有中国老百姓和老百姓的生命，没有任何的。就像毛主席、毛泽东在那边中南海天天说：“我不吃肉，我只吃红花肉、五花肉，我只吃鱼。”啊，老百姓吃什么？吃树皮，吃人肉，吃孩子。这一天一定会来的。所以我告诉大家，我自己都愁得慌，未来中国三四年到底会多惨呢？我有把握，2025年以前，2025年灭了共产党，2025年以前咋过呢？欧洲已经开启了和中共俄罗斯直接对干的形势，谁都无法避免。乌克兰的血腥战争将升级为俄中欧的全面战争。好的，这样的，这就是七哥他解释的过几日的2025年前大家究竟会如何，到底我们要怎么过。那习近平给出了答案，就是要喊着说大家要过紧日子，政府要率先过紧日子，是为了人民，换取人民的好日子。这当然是胡扯，但是事实上他说的这个过紧日子到底是什么意思，然后你是的这个什么艰苦奋斗啊，勤俭节约，什么六稳六保，就是 anyway， 总之他说的过紧日子其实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已经准备好了饿肚子，而且是准备好了说我要开始净化这个民族，我有10亿人口，我死个3-5亿，我还有一大堆，又能怎么地啦？死就是了。我中国共产党敢死人，你美国敢死人吗？你欧洲敢死人吗？你不敢。这就是他心里的那个，就那股狠劲。还有七哥前面讲到的习近平他小时候的那一段经历，我觉得很重要，就跟他现在的这个所说的过紧日子其实是一个逻辑啊。就是说他小的时候大概10几岁，然后呢就饿肚子，就跟别人比着谁更能饿。他当年的时候，习近平很喜欢去跟别人比谁能饿的时间长，因为习近平他是一个很狠的人，他自己认为自己是一个很有耐力的人，也就是他现在一直说的要保持战略定力，其实就是比忍耐力，比谁能更狠，比谁能更忍。习近平自己原话就说，吃了一个馍，他吃一个馍，我吃一个馍，我能撑2天，他撑1天他就输了。他最惨的时候在陕西不是下放了吗？文化大革命，在陕西落的那个饼，他吃一张饼，他跟别人对饿了7天，一张饼吃完一张饼，他能饿7天，这真的就是个狠人，从小就是个狠人，这不是一般人，这小孩吃一张饼跟别人对饿了7天，结果对方输了，最后对方就去他家里面把所有的饼都拿出来给习近平吃。
这就是习近平，他从小的时候可以展示出来的狠，到现在这个时候，也就是他习近平版对于中国老百姓和这个世界的饥饿游戏开始了。过紧日子，也就是我开始拿着中国老百姓当那张饼，我跟这个世界所有的政府、所有的统治者，我们去比谁能让自己的老百姓敢让他死得更多。也就是说，所有的老百姓也好，包括那个要被转制的800万什么公务员也好，在他眼里就是那块饼，就是他的筹码，就是他跟别人比狠的那一个工具而已。他已经做好了准备，把所有的这些老百姓，包括那800万党员、9300万党员也好，所有的这一切都是我去比狠的那张饼，那个工具。这就是过紧日子真正的含义，也就是我们在2024、2025这2年里面我们要面对的。然后如果说就是万万分之一我们不幸灭共失败了，我们就都成那张饼了。而且习近平觉得我跟对方比狠，狠赢了以后会怎么样？他会把他家里所有的饼都给我吃。狠赢了以后，所有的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东西都会归我习近平，这就是习近平他自己的内心，就是他脑子有病，是真的有病。哎呀，这时候教练不在了，说完以后自己有点就是一个人说的，就是身上出冷汗，你知道？这时候教练在，我可以让教练来说话，但是教练不在，只能我自己。那导播麻烦下一页。好的，谢谢。好，刚刚讲完了对内过紧日的意思，就是说习近平已经做好了把所有的老百姓，还有800万公务员、9300万党员，全部都当成自己跟这个世界比狠的筹码，让大家去挨饿，让大家去贫穷。所有这些，这是对内的。对外就是拿着所有的这些筹码跟全世界去比狠，比我能比你能饿，我比你敢让老百姓去死。也就是在最早的时候，王岐山他一直在喊的那句话：中国人可以吃草活一年，但你美国人行吗？你美国人你是要去吃牛排的。这就是当时在2018年的时候，王岐山他只是坐在那儿，然后针对的什么中美贸易谈判发表如此的言论，感觉就还是不疼不痒的，也不过就是个钱多钱少赚多赚少的问题。但是事实上呢，他们这种就是文革时代留下来的红毒至深的这些魔鬼附体的人，他的那种内心的扭曲邪恶不断的膨胀，不断的增强。在去年这个时候已经结束了，去年到2月4号的时候，他那个气球就给射掉了。所以反正去年年初的时候的这个洗死球大家都还记得对吧，这个 balloon 在美国大地上飞了得有大半个月，然后就搁那晃悠，也没人敢动它。最后是终于派了什么 F-22 战斗机，然后发射了一颗40万的什么响尾蛇导弹，就为了去打一颗气球。哇塞，习近平本人大获全胜。而且到2023年的时候，是习近平他对于美国一个真真正正的发动的在美国本土上的侵略。他在2023年的时候，他这一个气球，他给你展示出来的是说，我向你宣战，我可以向你宣战，你毁灭我是不可能的，我有10亿老百姓的肉盾，我敢死5亿，我还有5亿，你敢吗？但是我现在我敢去毁你，我敢饿7天，你敢吗？我敢死5亿，你敢吗？我毁灭你绝对可能，我能上你家打你，你打不了我。你所有的这些什么第一岛链啦，就当年的这个什么布局台湾很重要，因为台湾是第一岛链，然后什么夏威夷第二岛链啦，现在不存在岛链了，在习近平眼里已经上太空了，不存在岛链。已经现在七哥叫超出了链之外的天空之链，就是普京现在不是在说要把那个什么核武器部署到太空啊卫星里面去嘛，人家已经直接开始就是跳出三界外，不在五行中，人家已经直接就是上天了，上天去打人去了，叫天空之链。
那么，而且我的这个气球发射过去了之后，我在你全美国晃荡了大半个月，你敢怎么的？你啥也不敢。充分的证明了说，中国共产党已经具备了对美国本土发起打击的能力，而发起打击之后，美国本土视而不见，不敢回应，不敢反击。那么，在这个时候，是不是就觉得说这事情已经很严重了，已经很夸张了？哇塞，你都跑到人家家门口去放火了，这事儿很大呀，多紧张呀！布林肯本来都要去北京去出访了，然后要去谈勾兑了，然后布林肯他也不去了。结果呢？结果七哥他说，内部开会的时候，习近平的批示是什么？气球事件不重要。不重要，我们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哇塞，你中国共产党都能打到美国人家家门口了，美国上下义愤填膺啊，都要跟你脱钩断交了。结果呢，习近平说不重要，不重要，感受一下那种嫌弃不当回事儿。他觉得啥重要呢？他觉得说把所有的中国这些叫什么老鼠啊，就那个各个的什么民营企业家这些，弄到国外的钱赶紧给弄回来，把钱给找回来，这才重要。气球去别人家杀人放火不重要，没事儿，一点事儿没有，都管得住，搂得住，就是这样。那么到今年的时候，习近平当时觉得气球事件不重要，他错了还是对了？事实上，从现在美国南部边境的事情可以证明出来的说，习近平他本人的态度，他认为的到你家门口杀人放火放气球，好一点不重要。他的这个自信的相当正确，没有任何的问题。我要是习近平，我比他还自信，我四个自信。为什么？你看，这个右边的是前国家情报局局长，叫什么拉德克里夫？他说，根据海关和边境保护局的报告说，美国边境出现的增长最快的群体是来自美国头号地缘政治对手中共国。相比川普政府最后一年，中共国非法移民数量现在增长了7000%。因此，问题不是中共是否往美国派遣间谍，而是派遣了多少间谍。还没结束，又过了2天，张家敦先生他接受采访的时候，他说道，最近进入美国的中共国的移民正在训练用狙击步枪和手枪进行打靶训练。也就是说，我送了超过70倍，几万名中共国的非法移民，到底是军人是间谍，咱不知道。送了很多这些人进去以后呢，还在那里面已经开始搞上了军队训练、打枪训练，这还没有结束。紧跟着 FBI 局长 Christopher Wray，他在今年的慕尼黑安全会议，以及包括之前在国会去作证的时候，都有讲到说，说山和水说教练在了，也就是你继续。你真相了。好，Crystal Ray 呢？他在今年的慕尼黑安检记，别笑的嘴巴都瓢了，太讨厌了。Crystal Ray 他今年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说，中国正越来越多的在我们的关键基础设施，就是美国的各项民生设施里面部署，就是黑客啦，攻击性武器。只要北京方面认为时机成熟，攻击随时可能发动。这比去年就是一个 balloon，今年要真实很多了吧？人也送进去了，武器已经在练着了，黑客也已经到位了。你说说，哎，讲完了，时间也到了。好，那我们就最后一页。这个就这话我已经念了很多遍了，就还是再提醒一下，因为留给曾庆红的时间不多了。我给习这个蛇算了个命，目前分毫不差。看看曾属什么？属兔子的，习曾必有一战。当年就不是四个重要人吗？斯大林、叶利，不对，斯大，不是不是不是。
希特勒四大兵，叶利钦跟那个短暂的普京，对吧？前两个咱已经讲了，毛一代、毛二代。那么这个叶利钦他咋出来的？叶利钦就是8.19政变之后才能够上位成功的。然后也就是因为8.19政变导致了说这个苏联在几个月之后迅速的戈尔巴乔夫宣布了他的解体。在8.19政变之后，整个莫斯科就成了他叶利钦的天下。叶利钦上位成功，戈尔巴乔夫再回到莫斯科的时候，发现自己已经就是说话不管用，成橡皮图章了，成了个吉祥物，就现在王岐山、韩正这种吉祥物。然后吉祥物完了以后呢，戈尔巴乔夫管不了啥事儿。但是要注意一点，这个时候8.19政变之后，戈尔巴乔夫是一直活着的。这就背后还有很有意思的故事，我们以后再多聊一会儿。不行不行，教练不在，我一定就是要树立一个榜样，我就可以把每次我们一个半小时的锅甩给教练。好，开玩笑了。好，在最后一页，谢谢。8.19政变，我觉得今年是很值得跟大家再把整个剧情复盘一遍，包括我前段时间找到的一份资料是。8.19政变的时候，紧急状态委员会就那个政变八人帮，他们很多人后来接受采访，然后讲了8.19政变背后的一些故事。戈尔巴乔夫先生他这个身份沉迷啊，就很有意思，在中国今年这个时候是很值得参考的。行，那最后我们就感谢一下后台的战友。感谢统筹桑雅、海豹、奥丁、片头大树、推流、跟着北美教练。今天是我们非常可爱的 Bumblebee BB 代班，然后视频片段剪辑欧帅，片段英文字幕翻译是 Hard 文双、无名、南国、周哲。过往素材感谢各位网友和战友们的保存，谢谢。